子去口腔科，出门右转。感冒了就去医院看看吧，扛扛就可以了。那你新开了一个小爱医院，我带你去看看，不要拖，有病就治。好吧。哦，小爱医院往那儿走。哦，就是这个小爱医院，三甲医院，放心医院。哦，走。请进，是来看病的吗？啊，是的，感觉有点感冒。坐这边。哦，这个是外科。感冒就把口罩戴上，别在这传染啊。症状是什么？有点咳嗽，有鼻涕。头晕不晕？有一点。你这个我们外科医生也无能为力啊，你开单子，你去找内科医生。内科医生出门之后左转就到了，你就敲门就可以。给。嗯，出门左转，再回来。哦，这儿这儿。哦，内科在这儿，王医生。那个肖医生让我把这个单子给你。疑似感冒症状，头疼吗？有一点点。给你拍个 CT 吧。好。跟家属，请你往那边站一点，要给他拍 CT。拿这个单子去口腔科，出门右转。谢谢医生。出门右转。哎，这医院每个房间都一样。口腔科女医生。女医生。王医生让我来看一下，头部没有问题，你拍 CT 了是吧？口罩摘下来，张嘴，口腔没问题啊，就是有点口臭，你给你开个单子，你等会儿去鼻科看看。出门转个圈，他为啥让你转个圈啊？应该是看我头晕不晕吧。好，转个圈。多转了半圈。在这儿。哦，鼻科陈医生。陈医生，李医生叫我来鼻科看。这个呀，鼻子堵对吧？能不能通气？这边能不能通气？能通气。这边嘞？能通气。鼻子没啥大问题，你其他有什么不舒服的吗？我刚才转圈有点晕。好，这个我们还不能确定你这是什么那个啊，所以你还是得去综合科看一下。去综合科，出门向后转。嗯，出门向后转。综合科刘医生。怎么了？陈医生让我来你这儿看一下。你这个有点严重了，需要在我们这做个小型手术。你先躺在这儿吧，等会儿给你做手术。医生，我就是感个冒，不至于做手术吧？不要质疑，这是我们部队经过专业检查出来的，你要相信医生。躺，躺。你先躺一会儿，剩下我和家属要。这是你爸爸对吧？这是我老公。好。你的老公的情形有点严重，需要做一下系统的治疗，不过没关系，我们一定不会放弃任何一个患者，所以你先去交一下住院费。哦，在哪里交？就在我这里，直接现金什么都可以。好，好。这是你老公的住院费，去到我这交一下。19000啊？嗯。这么贵啊？太贵了吧？这是一个病人，在生命面前，你是选择钱还是选择人啊？嗯，好吧，好吧，那我给你那个转账，好吧？好了，嗯，可以出去了，家属，我等会儿要给他治疗。好，我在外面等啊。嗯，出去等一下。好。水来挺香。嗯，差不多了，治疗好了，赶紧起来。赶紧起来，治疗好了啊！我治疗好了。嗯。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是不是很舒服？哦，是感觉好多了。好，去叫你家属进来。病人家属进来。好。你鼻子还堵不堵啊？只有一点点了，好多了。嗓子痛不痛？也只有一点。那好，再给你开感冒药，回去巩固一下。那。回去吃一下啊，这个感冒药，这个家属还得付一下钱，不包含在我们的手术费里面。那个呢是一共是这个呢是50块钱，等会儿你单独转给我。好。这个病人呢，你就可以出院了。
医生咋给你治疗的？这么快就好了？我就在里面睡了一觉。啊，我交了19000，又交了50块钱，都你只拿个感冒药吗？这不会是上当受骗了吧？那去找他吧你。走。这感个冒就了这么多钱，就让你睡一觉啊？哎，哎，孩子来，招牌呢？哎，医生呢？这是跑了。感冒花了20000块钱，遇到骗子了。我是小爱，生病一定要去正规医院哦，不要上当受骗。